Hello， 今天又来给大家更新割胶了。这两天太忙了，没有时间更新。有很多人说想看我割胶，安排上了。今晚的风好大，大晚上的还是好热。割快一点，回家睡觉。你们看看流动的胶水，天很快就亮了。这一碗也满了，收胶水了。今天海南36度哦，太热了。这些橡胶树停了一年没有割，今年浇水多一点了。蓝蓝的天空，太阳好大。少的少，多的多，这些又太少了。晚上割胶的时候困，收胶水的时候累。这一颗满满的了，几百颗就有十几颗多。收完了拉回家。今天6桶多，干了10个小时，累死了。好了，拜拜了。